去年八月，一名41岁的潜水教练意外是被船艇的螺旋桨截断了左小腿，紧急送医抢救，最后是在急诊科、麻醉科、影像科、还有骨科以及整形外科等等的通力合作之下，幸运成功的植回左小腿。经过复健之后，现在已经可以恢复行走。穿着潜水装，背上气瓶，和朋友在海边开心合照。41岁的潜水教练吴先生，去年八月带学生去海边潜水，没想到却被船艇的螺旋桨截断左小腿，当下紧急送医抢救。我第一时间想的是说，学生有没有问题？学生安全之后，我第二个是想说，脚接不接得回去？接不回去的话，一只可不可以潜水？这样子，大概都希望尽量在4.5到6个小时，因为去减少这个肢端缺血的这个情况，能尽量去减少这个，因为长时间缺血而造成后续一些肌肉的损害，或者后续造成一些后遗症。从 X 光照片看起来，吴先生左小腿完全断裂。当时院方完成初步紧急处置及整体评估之后，先请骨科医师将他的左小腿不规则断面骨头复位固定，再由整形外科医师接手进行显微手术，取正常右小腿25到30公分的静脉血管移植，重建左小腿的5条血管，接着再缝合运动神经以及上下10条小腿肌肉，另外也重建断肢前后侧血液循环系统，一共耗时12小时，终于完成手术。起床之后第一眼看到，我的脚回去了，然后就觉得还蛮惊喜的。现在感觉比较像是跪太久，然后突然站起来，然后血液不循环，运动的和这个感觉神经，就目前现况看起来，这些肌肉的收缩和力量传递都达到不错的效果。虽然后续还要再动手术让腿部功能更进步，不过院方表示搭配物理和职能治疗，期盼能尽快让吴先生重回热爱的潜水工作。记者刘志叶林凡台北报道。